今天我们一家人都要去医院。昨天晚上小宝宝咳嗽，不知道什么原因，小区也咳了一段时间，我们去省妇院去看一下。然后小侄子不是眼睛啊，刚好来了长沙，也到襄阳医院去再看一下。3个小宝宝都上医院今天。今天奶奶带你去看眼睛呢，小伙子儿，看看眼睛。这个眼睛跟一样大啊。你要给弟弟穿鞋子啊？小区啊。你去看一下医生啊！今天弟弟他们都要去医院。走了，我们都要去医院了。去玩哎！你们只是在一个地方，湘雅跟省妇院就隔着挨着。这个小宝宝昨天咳嗽，来小娟，拿好包包。小美你就在家跟外婆哈。哎，我们还得分批去。成功带我丈母娘他们去，我带着这2个小崽子去。你们2姐弟一起来看医生。2个宝宝都要做一轮检查，特别是这个宝宝咳了时间很久了。增加家的2号窗口取药。终于把药拧好了，这打仗一样。哎呀，你的结果还没出来，我们下午还得来。弟弟没有什么问题，回去吃点药就好了。他饿了，我也饿了。哎呀，这还有个烧麦。是先回去还是吃完再回去呢？我是吃完了，宝宝。你吃完了？哎，我就吃了一个烧麦，又没吃什么。看这边，这边。哎呀，没事就好了，开心啊！这不都急死了？医生说没事，到1岁半再来复查一下，就一下看一下会不会影响视力啊？要3岁以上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你女儿结果还没出来。你儿子儿子怎么样？先吃药，还好，肺部还好，没肺炎。我先吃药。那个呢？你侄子呢？我侄子也还好。是怎么样？他就是说不用看了，就一定要做手术，这个眼睛3岁以后做手术。你去睡觉吧。你们饭吃了没有？在家里休息了2个小时，又带着小缺宝宝来医院了，不知道结果出了没有。现在我们2个人来看医生哦。我们下午又来，结果还有检查结果没出来，是百日咳和什么肺部支原体没出来，检查费花了上千块，就配了几10块钱的药。哎呀，现在医院里面来不得，来一趟大几百起步。今天呢是没时间做饭了，然后我们等一下回去接上丈母娘他们去饭店里面吃饭去，好不好？我要吃饭。好，我们一起去吃饭。边吃2个一边吃饭。好，到了小学吃药时间了。一口喝掉。那不然我们救护车你今天看到了的哦，是不是？来一口。好，我们喝好就睡觉。你说喝药就睡觉。那一口。那我打电话给医院了啊。手机给你拿去吧。不要，不打电话，不打电话，一会儿喝掉。你看多棒对呀啊！好棒来喝点水，喝点自己的水。有点苦是吧？喝。等一下，还有一个，吃好就好了。这个很甜的，消炎药。爸爸，我不要感冒了。不要感冒了，对不对？来，第一个，爸爸告诉你啊，晚上睡觉不提被子，能不能做到？能不能做到？第2个，不吃冰淇淋，能不能做到？不吃棒棒糖，能不能做到？不吃那么多甜的东西，能不能做到？多吃蔬菜水果和饭，能不能做到？好，这样子就不会生病了，好不好？不要喝那么多，是不是？好了，这个来喝这一点点，这个都不放完，你看这里面都还有好多，我都不放了啊。我们小雀今天非常配合的把药吃完了，而且都是一口气喝掉的，所以我们不用去医院，是不是？你告诉医生，好，很棒。不要，好。哎呀，真不容易，这一天天的。